哎，来，那个熟悉的面孔，熟悉的配方，说话，行员，哎呦，我天！怎么的，行员？没事，我这刚刚下播，我这喝点酒。哼，你又下没事，播了？我服了，我服了，我真服了。不是你别服了，你这不是今年，这不说要跟美国见吗？8月底，我不是说，你看英哥，我不是说了吗？你也建议我先去一趟，对不对？我建议你去看一趟，但是你别旅游，你别旅不是，游，旅你游走马说了观，吗？这旅游走马观花的，你住宾馆啥的，你啥也感受不到，你就往哪一趴趴一个月。不是，你跟我说了嘛，你到那儿就把自己当成老百姓，租个房子，自己不做是，饭买菜，对对，就是生活嘛。对。一个月2个月的，我预计是2到3个月。你能待上俩月，我安排你吃海底捞。你要不尿急的话，你在那待俩月，你不尿汤汤的，待不了这地方。你要不整这出，我请你吃海底捞，咱话扔着。你说话算话，那算话，但是和那牛就不能点啊，不能点和牛。点点中午套餐行，肥牛套餐、肥羊套餐。哎，我我不是上你回说的，不是你我也说没想话，到讲师吃顿海底捞能吃800多，和牛不能点。你就说你说话，我是不是听进去了？我之前我也没说我咋地咋地。我就说想把孩子送那，然后你建议我自己先去看一趟，合适咱再送，不合适咱就不送嘛，对不对？哼，你要上洛杉矶吗？是不是上洛杉矶？迈阿密，迈阿密，那不知我道。舅爷在迈阿密，你不能给孩子送你舅爷那儿去啊？不是，那大概不就是那个生活环境吗？那个社会人情不世一故样，比。完全不一样。洛杉矶可以说是洛杉矶、纽约是最差的，迈阿密能强点，说实话，但是也看区域。我不知道他在哪区，我就知道他在迈阿密买的房子，然后在那儿住养老去。你就问你舅老爷，不是叫啥了？你舅爷，你就问你舅我爷，舅爷，你就问你舅爷，那个他房子周边学区几分就行了。你就美国，你拿学区看那房子，大概就知道价。我这方面还真没真倒没问。去年我奶奶过生，我记得我跟你说过，我奶奶过生日，我舅爷回来了嘛，那他亲姐姐嘛，他回来了，然后。就一块聊聊天，他就说了，你要是想去，你先自己，先来嘛，旅游嘛，先玩玩一阵。而且我跟咱那个好几个切片号，没事白天也聊过，他们也是建议说你个人，你哪有一天聊过？你进哪个切片号屋？不是哭哭50个人骂你，牛肉干孜然味儿的。哎呦，大头，你这就太夸张了，我都搁外面，我都搁外面看过你上去就哭哭让人骂你，哐哐骂你。不是你要说这，好几次我跟聊天都聊得挺好的，一聊聊2小时都挺好的。行。那你现在，那我问你个问题，你现在没出去，你觉得如果咱们今天说啊，你看他们暴富都说了50个人、45个人骂你的，你行，这你觉得咱俩现在就当之前没聊过，你认为在美国，比如说我，当然我混得不成功，假如我在美国混得挺成功的吧，你觉得是我个人能力还是美国的国情好？就我现在这个情况，英文说的可能也不咋地。你要说身份有，主流社会跟人接触也接触不进去。我要混挺好的话，你觉得是你他觉社得会环境还是？你在他们那村儿，你觉得你还是属于混得不咋地那波人吧？你混得够可以了。啊，狗逼不是，我说实话。你那我我再我看再你可就以是。不可以？你现在是24年，我直播都干1年多了。我19年年末的时候可是倾家荡产，分儿逼没有啊！那你我再好。我再好天也天好不还了事。美女一大群美女跟你朋友一块去吃烧烤，那种穿的比基尼。搁哪儿穿过比基尼？谁穿比基尼了？我看你那个视频了，发的视频了。我吃个烤全羊能多钱呢？1000块100块钱，你闹呢？那么多美女穿比基尼，你要这你这一套，你在国内你
你得花多少钱？英嫂，你听我解释，哪没有比基尼啊？跟一大堆女的有，我根本没有比基尼啊。不是，那就是比那，那你说那跟比基尼多啥？多两片布吗？多穿好几件衣服，多啥？多穿好几件衣服呗。啊，他说江总上边露半拉，下边露半拉，这也算多穿好几件衣服。啊，他真的混的一般，我说实话，真的非常，甚至一般偏下，我水平一般偏下，我只是认识的人多点，因为我那一波没混起来，在我那2017年我开那个饭店的时候，有没有同期甚至跟我一样情况，同样开饭店挣着钱的，现在基本上咱说房子也安排上，啥也安排上，也都挺好。我距离他们的唯一就只差一线之差，就是他们成了我败的，对吧？就是啊，那你问啥呢？我就跟你说，我啥也不是这个水平，我就这么说，就我这个水平，假如我混好了，你觉得是美国的国情问题，美国国家好，还是他那个地方能发财，还是我个人能力强？我觉得是你个人能力的问题。那你去看看，那你为啥你就混得再惨，你也混得就天天啊，咱就不说比基尼了，天天就是美女烤羊肉串，那为啥讲师就他能力再强，他国情再好，他混的狗都不是。讲师兜里有个人能力问题，但讲师兜里有80万，他都不带给自己买顿好的吃的。我兜里面有800块钱，我今天敢花700吃饭？对呀、啊，这个不撒谎的啊，这个不撒谎的。我请讲师吃海底捞那天，吃860刀，对吧？861，出门口就搁那阿 K 店嘛，转身碰见我朋友的那个 KTV 那个酒吧，带他进去手机充电去。他手机充电当时扫那个，不得扫那个二维码吗？跟咱国内一样的那个。小宝站后面看的，75万多余额，不比我有钱多了。我那个时候我的 V 叉子里面最富的时候2000块钱，我只要但凡有2000块钱，不是刀，那个人民币，搁那个零钱那儿，我但凡我人民币我剩2000块钱，我都得今天晚上我是连夜不睡觉，我得找个私服，我得打，我得充648，明白吧？你们回头问小宝。嗯，这我知道。我是属于有一花俩的手，你别看我俩，我是有一花俩的手，我不剩75万，六位数，后面才是小数点。人民币，不是做视频，不是做视频做的，他那时候没火呢，他不是做视频挣的，就细了咱就别说了。我是真。对，就是你肯定咱俩连麦这么多次，你肯定就是对我改变了很多很多这方面的。我是真服，我不是假的啊。你我改变，你要清楚，我要不是因为健康分少，我一样哭哭骂你。你不是因为对你态度的改变，是因为我健康分少。我但凡像以前90多健康分，我这会儿我都给你骂上听了都。你骂谁？你就骂你在网上你就。我没听见。我告诉你一个，刚才其实讨论过这东西，说国情不同。在美国你可以成功了以后，你可以不感谢美国，你可以不感谢他，你可以说他本来我可能挺牛的，在那儿啊，在美国你可以说这个话，在国内你不可以。在国内里面有太多的因素，太多的你相关的这些条件是你认为理所应当该给你的。就比如你开的店不会被砸，你的车玻璃不会被砸，连这因素都算进去。你的成功就算没有什么国家上面方向也好，扶植也罢，政策也罢，就算没有这些东西，你也比别人优越，你也比在美国优越，对吧？不对。那怎么不对呢？同样都是一个村儿，你就哎呀，感谢莫毅，太双标了。你怎么就在那儿？嗯，成功就是你个人努力。不。在那儿成功，我跟你说，如果有一天真的靠着美国的什么政策成功了，你也不能说是个人努力得来的。我比如举个很简单的道理，当时那政策也不是让全部人都活得像我一样，那也是我的眼光，我的胆识，我的
对不对？那同样政策那你咋就是跟我厂里上班的员工呢？你咋不开个路虎呢？对不对？咱俩都一个村的，咱俩都发小，咱俩生活条件小时候也都差不多。嗯，所以当时咱们第一次连的时候，你记不记得当时说的你是啥？咋说你的？你说话我都记得呢。你是既得利益者，你今天是赌赢了。我说白了，创业这东西，做买卖这东西，其实就跟赌一样。那你感觉创业它不就是一个赌吗？对，你赌赢了，你不管在哪儿，你创，你干啥，你你赌赢但凡了，是要你创。赌赢了，你说我个人能力强，你赌输了，你说社会那环我个境人差，能力弱吗？你说社我会赌环境，啥？你肯定是那不你没输，所以你没说，我不能从你身上说。但是你看今天连麦这么多人赌输了，是不是怪社会环境差呀？包括买期房。对，他，你买期房那一期，我跟你说了嘛，我说我也赞同你的观点，你都，咱都不扯那了，我就，那咱俩上层面说，就是大环境是什么环境？赢了，个人能力强；差了，大环境差，不是吗？我也没说大，啊，输了你就是怪大环境，还是你个人嘛？嗯，就是我这进来的输了哪个不是怪大环境的？这小孩五险一金那交不他上，们都该说骂，都。那他们就该去破绽，你就卷他们如就果你得认为他了。们该骂，你赢了，我跟你这么说，你也该感谢。你要说我不把感谢国家放第一位，放第二位也得放，也得放。你别觉得应该应分的，你在美国享受不着这个，起码风调雨顺、国泰民安你感受不着，你要担心这个的。对吧？我哥们儿最简单的干代购的，干代购的最简单了吧？多少钱他加多少钱，你直接买一样东西。干代购的车停在停车场里，买完货直接塞到车后备箱里面，玻璃能给你敲了，一车货2万多美金，没了，谁管？6年前的事儿到现在，前两天第二回发生。哎，前两天我看你那场直播，我看了一个福建那个大哥，他妹妹在那边上学，不是被那个完丢丢了。吗？嗯，那个是我看了，我，哎，我看完我也是心里就不敢相信，就是你不管咋说，我也不耽误你时间了，三点了，你该忙你的忙你的，我就想说一句，我听你的话，最起码咱们俩连麦，你给我的就是思想上把那边本来100分，你给我降到60了，但是你建议我，你说你别听我的，你也别听别人的，你自己去。也别带孩子去，你就自己去先看一看。评论区那个说话的，你那个话说的太难听了。他说你女儿也会这样的，但是他里面有一点说对，你女儿也会面对同样的危险，这是没错的吧？不是诅咒，她也会面对同样的危险，这就是社会带来不同的东西。哎，这我肯定承认。那你在国内也有啊，你在村内也有啊，村内每年少吗？对不对？不降，不降，哪儿都有，你不降。不降自己品，好吧，咱俩不降，你自己品吧。反正你说的我听进去了。8月份我到那边，看完以后再说吧，好吧。我期待你的后续，不降。就是，如果说可以这么说吧，国内你说没发生过吗？他其实说的是这个道理啊，国内没发生过吗？发生过，发生过，叫什么？叫耸人听闻。真不是个人双标啊，国内如果现在爆出来一个，这叫耸人听闻。除了那种睁大眼珠子，就是扒瞎，就价没谈好的那种啊。你不能按这样说，现在有很多是价谈不好的问题。国内发生一起真实这种拖小胡同里这种，叫耸人听闻。搁国外叫啥？骇人听闻，行，随便，随便，搁国外叫啥？嗯，最起码得是，就是司空见惯嘛，对吧？那这就是本质的不同。